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解释这个东西，解释它好之后呢，我们就说还有另外一种方法，就是我们讲的领回归，对吧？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问题是什么？就是你训练局训练的很好，训练的数据很好，误差也不大，为什么在测试局上面有问题？这就是我们面临的这样一个问题，这是很实际的。你决策数，对吧？你去学习的时候，有可能在你训练局表现100%，但是如果数据比较多的话，你在测试数据里面，哎，它不能达到一个非常好的效果，80%多或者90多，90多一点。那这样的话怎么办呢？那我们先来看什么是过领和什么是欠领和呢？我们先来看两个例子，在这里，我们这里呢给了几这样的三组图，对吧？第一个地方呢是什么呢？哎，我们继续学习，去学习一张图片，或者学习这样的一个天鹅，对吧？我要识别一张图片，识别这里面是什么东西。那看到箭头往右，哎，这是他学习到的特征。比如说啊，这是一个表象的一个学习到什么特征，但其实并不是说学习什么特征嘛，对吧？他总结出一些东西，对吧？那这里面学习特征呢，比如说是有翅膀，嘴巴长。好，他得出了这些东西。然后他在识别天鹅的时候，比如说现在来三张图片给你去识别。只要是有翅膀的、嘴巴长的，都是天鹅。我们可以看一下，他把这里当成天鹅，这里当成天鹅，这里当成天鹅，那是不是有一些错误的？这两个是，前面这两个是不是天错了吧？对不对？是这个是不是天鹅？不是吧？哎，这个是不是天鹅？也不是，对吧？他只要根据这里特征就能判断。那这一种呢，是不是结果也不好？好，那等一下我们再说。现在我们来看第二种情况，同样还是刚才这三组图。那我们第一个天鹅，对吧？第一个还是天鹅特征，我学习了这么多，对吧？那他学习呢？哎，学习了这么多的东西了，有翅膀，嘴巴长且弯曲，脖子有什么曲度，对吧？体型向后，对吧？略比鸭子大，等等等等，白色的。那接着他是不是利用这些特征去干嘛？去识别一个图片嘛？好，这位图片来了，那他的脖子短，体型小，不是天鹅，是不是正确的吧？哎，正好是正确的。来看一下第二个。哎，黑色的不是天鹅，那有没有黑天鹅这种情况？有吧？所以这个地方是不是结果也不是很好吧？是不是也不会很好啊？所以这样呢，我们是从这种表面上，对吧，去理解一下这样的一个东西是什么呢？其实，哎，我们来看一下总结，就是说，第一个，学习特征太少，导致区分标准太粗糙，对吧？然后呢，不能准确识别特征。第二个是什么呀？你的特征是不是特别多？对吧？哎，然后呢，你学习的东西已经能区别一些动物，但是不巧，他学习了一个白色，都必须都是天鹅，对吧？天鹅必须比较白色的，然后呢，他就认为这个东西不是天鹅。那所以，我们这两种其实都不是很好吧？对不对？那所以对应的就是什么呢？欠领和过领和。那哪一种是欠领和？第一种是欠领和，对吧？就是你学的不太多，对吧？过领和就是说你学的东西太多了。哎，那也就是说这种是过拟合，那什么意思呢？我们来看一下，什么是欠拟合、过拟合？我们先来看一下，等一下看定义。我们先来看一下欠拟合、过拟合一般出现在什么时候？我们来看一下横坐标有一个叫模型复杂度，这个等一下我们会解释的啊，先摆在这里。模型复杂度，也就是说你东西越来越复杂，对吧？东西越来越复杂，你的错误率，注意了，这是错误率，当然是针对分类啊，或者说你的这个回归拟合一样的啊，一样的。那这地方我们看一下欠领和在哪个地方，这里面有两条曲线，一个是测试误差，一个是训练误差，是不是有两个东西啊？哎，欠领和是什么？测试误差、训练误差都大，什么意思啊？是不是你学的东西太少了，训练级表现也不好，测试级也表现不好了？对，好，那过领和是什么呢？您看一下，随着我们这个数据的这个复杂度越来越复杂，对吧？模型复杂度越来越复杂，你的训练误差是不是越来越减少？那是不是对应的我们决策树是不是这样的过程？它的树是不是从上往下的建立过程？哎，假如说建立到前三个的时候，它的这样的一个效果是不是很好？训练数据是不是很好？如果它慢慢的树越来越大，也就是说它把这里面的数据啊，训练数据里面的这些规律是不是全部都总结出来了吧？那决策树是不是非常大？你的训练误差是不是非常非常好吧？哎，非常小。但是你看一下，随着你的越来越复杂，你的测试误差怎么变了？限制减少，哎，还不错，对吧？你学习这类的时候是最好的，但是越来越大了，测试误差越来越大，说明这个地方过拟合了，说明什么？你只是在训练误差里面考虑了训练集里面的一些数据的一些特点，但是测试集里面的特点是不是有可能不是里面的这些规律吧？
哎，这就是嵌顶和过顶和它的一个位置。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嵌顶和过顶和什么意思呢？过顶和就是说，如果在训练数据集表现好，但是在训练数据以外的数据集表现不好，那就说明什么？过顶和现象，它有一个特点是什么？模型过于复杂。等一下我们重点就解释这个东西。第二个，嵌顶和是什么？在训练数据集不能混合，在以外的数据也是不能很好顶合吧？是，那就称之为模型过于简单，嵌顶和。好。那这个东西模型复杂模型简单什么意思呢？其实是根据你数据来定的。对线性模型呢，我们进行训练学习会变成复杂的模型，什么意思呢？这里我们要提到这个概念。刚才我们一直在说这个线性回归，这个线性回归，难道线性回归拟合的数据一定是线性的吗？哎，不一定。我们刚说了什么是线性关系的数据，线性关系的数据是不是就简单这种一维的这种直线这种趋势，二维的三维的这种是一个平面的关系啊？但是你现实的数据是不是这种简简单单这种一条直线？不是，注意了，不是。那我们打个比方啊，刚才我们拿到这个数据，拿到这个数据呢，我们改一改，在这里这个数据改一改。比方说我的价格啊，我改了系数，我还是一样，我现在定系数还是乘2.1，我现在变成了什么呢？我变成了60，比如说60的平方啊，比如说有这样的关系啊，当然你不可能说这个价格这种场景正好是这样的关系，60平方多少？3600吧，正好3600乘以 2.1， 然后这个地方是72的平方，72的平方，72的平方吧，乘以 2.1，那什么意思呢？我要表达说我提供的数据可以是刚才的数据，也可以是现在的这种数据吧。你看一下这样的一个数据跟我们刚才的数据，它画出来你把这个点描述出来还是不是一条直线了？不是的，它有可能是这个样子。我们先把这个呢返回，我们先就看这个价格和平方，对吧，和你的价格和平方米的这样关系，它画出来有可能是这样的关系，就是我们刚才说的，哎，比如说在某个价格，对吧，它的价格在这里的，哎，某个值的这个面积它在这个在这里，哎，在这个这里，在这里，它是一个比如说是一种啊比较非常快的这种方式，或者说我就不这样，对吧，我或者说这把这几个删掉，你先不看这上面三个啊，有可能它是这种方式，哎，有点点弯曲，哎，然后呢再又下降一些，你的数据分布是不是你不定的吧？是不定的。那对于这样的一个关系本身数据啊，你不知道这个系数的前提条件，你不知道这个系数的时候，它这个数据跟我们的这个之间是不是有一定的关系？本身的数据跟我们的价格，就是说我们的特征跟价格之间是不是有关系的？是有关系的。但这种关系不是一个直线关系，有可能是这样的一个关系，是这样的弯曲的曲线的这样的关系，是不是说我们的数据是不定的吧？哎，所以我们学习到的模型是不一定的。我们目的还是一样，对于这种如果说我们的这种是曲线的关系，我们称之为什么？非线性的关系。其实我们现实生活中大多数的数据是不是都是非线性关系吧？是不是都是非线性关系啊？那对于这种非线性关系，我们的特征值跟目标值什么关系啊？是不是它之间是不是有一些这个点描述出来是有些曲线啊，或者你在三维里面是比较弯弯曲曲的吧，并不是简单的一个平面一条直线关系。那对于这种东西，你当去求出这个系数的时候，系数的时候，对吧，你是不是也是要求出系数吧？对于这种数据，哎，那你的这个数据呢就变复杂了，你的这个模型就变复杂了，这里也是系数。什么复杂呢？就是因为特征复杂，能理解吗？就是因为特征复杂。所以我们讲啊，线性回归，注意了，线性回归不只是说对，只能对线性数据进行分析或者进行那个，它也可以什么，这种非线性数据是不是也可以去拟合吧？也可以去做，也可以做预测，能理解吧？所以我们把线性回归可以称之为什么呢？哎，它在学习过程是有这样的一个模型复杂度的这样的一个概念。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如果对于非线性的这种数据啊拟合的时候，最容易出现复杂模型。什么是复杂模型呢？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地方看什么意思呢？这里给的数据，我们先不看拟合的情况，我们看一下数据是不是不是一条直线吧？
是不是弯弯曲曲的吧？哎，比如说我在这里后面再加一点，哎，是不是就像你一个勾的这样形式？那我们看一下，如果你提供的特征就是这样，那你 x 跟 y 之间的关系还是 kx 等于 y 吗？不是吧？有可能是 kx 的平方等于 y，或者说 kx 某某的值等于 y 吧？是不是？那这个地方要注意了，当你的数据是这样的复杂关系的时候，你建立的模型也不一样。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里有三个英文字母，有 underfitting、justright、overfitting，对应的是欠拧合，就是 underfitting 的意思，过拧合就是 overfitting 的意思，正好，哎，就是 justright。那这个地方呢，我们来看一下，哎，假如说你建立的模型是这样样子，当然你学习的时候不可能是这样的。你现在建立模型是不是就是一个 w 乘以 s 等于加 b 等于某个值吧？预测值是不是？你这个东西画出来是不是一条直线？那对于这曲线的话，你是不是要建立一个模型能把这个曲线给画出来了？哎，那你的模型就变复杂，不行，变复杂。当然，这里的 x 给的一样啊，当然也可以不一样的。这个地方它没有标记，这个地方我写一下吧，就有可能是 x1，能理解吧？如果是两个特征的话，我是 x1，这里是 x2，能理解吧？好。当然我不可能把这个二维里面画出 x1 和 x2 了，它只能画这个 x。 哎，那这样的话是不是它的数据关系有可能是某某的平方的关系乘以某个值，是不是正好等于我们的预测结果吧？好，那有可能还更加复杂的情况是什么？哎，比如说你的特征更多，你的数据之间呢更复杂，有可能是某某的特征乘的一个系数，哎，乘着某个特征乘的系数，它的平方、它的三次方、它的四次方。那这里的什么三次方，这里什么西塔 x 什么意思呢？其实就是根据你的数据来定的。如果你数据给了这些，比如说我现在有十个特征，对吧？特征，你现在啊，你是不知道这样的一个系数的啊，你是预测值。假如说它现在就不按你这种简单的线性关系去分布的，它是一个复杂的关系，哎，非常弯曲。那这里面是不是有一些特征跟预测值关系是不是不是一个简单的是某个值乘以 x， 而是某个值乘以 s 平方，或者某个值乘以某个特征的三次方？有没有这种可能啊？有没有这种可能？哎，是有这种可能的。那也要知道这个模型复杂度的原因是什么，是不是就是因为你的数据的这样的一个画出来这样的一个数据是不是复杂？哎，就是模型复杂的原因就是因为什么？数据的特征和什么目标值之间的关系，哎，不仅仅是线性关系吧，它是有一些其他的这样关系。但是这些关系你可以从画出这个图来看出来，对吧？画这个图，哎，看到，哎，是这样的一个趋势，对吧？但你不画，哎，它的本身就存在了，它这种关系是不是已经存在了吧？你不改这个数据，是不是已经存在了？好，那对于这样的话，对吧，这种东西呢，哎，我们就在线性互为拧合的时候，你的目的还是求出这些参数，你不管这些 x 是什么东西，对吧，你的目的还是求出这些 w 值。好，当你的数据比较复杂的时候，你的 w 值乘以某个特征， w 值乘以某特征， w 值乘以某特征，一共十个 w 值乘以某个特征的一些关系的时候，你这个东西画出来，你这个预测函数是不是比较复杂？因为什么？因为某些特征是特征平方的关系吧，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要注意了，哎，这个地方我们建立的模型有可能是这么一个复杂的情况，就不仅仅单是你 θ1x1θ2x2θ3x3θ4x4θ5x5， 但有的同学就有疑问了，对吧？你怎么知道这是 x 平方 x3 次方 x4 次方？你用管这个东西吗？不用管吧，它数据本身就这种特性，管它是 x 平方 x 3次方的，你是不是目的是求这个 θ 吧？你就是把前面 θ 带进去，管它是一个 x 平方也好还是什么，你只要带进去之后求出这个 θ， 它本身就是平方关系，就是因为你的数据是这样分布的吧。所以这个地方啊要注意了，我们对于线性回归来说，它学习这样的一个数据，如果数据是复杂或者说有这样的一个弯曲的关系的时候，你这个容易复杂度啊变大。那我们来看一下欠拧合的原因及解决办法。欠拧合原因是什么？是不是特征太少了吧？就说明你这个训练集啊不太到位，能理解吧？不是训练集，说明这个训练集里面的这些特征不是反映你大多数的这样的一个样本的这预测结果。那你要做的事情是什么？
增加数据的特征数量，改一改这些特征，这是你要做的吧？哎，那如果发生过拟合怎么办呢？哎，过拟合原因解决的方法就非常多了。过拟合方法就是原始的特征过多，存在一些嘈杂特征。那你这里面是不是特征越多，你这个模型是不是越复杂？好，那这样的话，有疑问是什么呢？你怎么知道这个是过拟合、欠拟合？一般你可以通过交叉验证得来，你可以去比较。如果在交叉验证当中，我去用这些 API 去试的是吧？本身在训练集里面就60-70%的效果，那你测试集能好吗？不好。那这个说明是什么？是不是在训练集训练的时候就已经学不到很多东西？那你就认为这个东西一定是什么欠拟合的情况。好，如果说你在网购搜索里面可以把交叉验证单独拿出来，你交叉验证发现这个结果啊，训练集特别好，99%、98%、100%，但是测试集一预测的时候发现80%多、90%的时候，那你是不是就发现这个问题了？所以这个地方是要根据现象来判断过拟合的，这是一个经验啊，你要根据你的结果现象，根据结果现象来判断。现象判断是过拟合、欠拟合还是过拟合吧？欠拟合、过拟合，我们其实已经知道了欠拟合、过拟合定义了，其实你就可以根据定义来去找了。那我们可以什么？通过交叉验证里面训练集的结果看吧。哎，交叉验证里面训练集的结果，交叉验证训练集的结果，训练集的结果和什么测试？当然这个地方就没有交叉验证了，这个测试集是没有交叉验证的。你现在呢是可以通过这个测试集。那交叉验证我看出来这个训练集的结果，我们来看一下过拟合什么情况。训练集表现不好吧？哎，表现不行。测试集呢肯定也是不行的，对吧？表现不行。那这个地方你一般呢就是看这个准确率，或者说看这个误差，能理解吧？这个误差基本上是你自己去定的，公司去定，对吧？多少误差我能接受，对吧？那这地方就称之为欠拟合，对吧？这第一种情况称为欠拟合。那如果说你的训练集表现得非常好，对吧？你的这个交叉验证里面的结果呢都非常完美，对吧？这个结果大多数比如说这99%，对吧？99%或者误差差这个比如说2点多，对吧？你的均分误差差2点多，这是两种啊，一种分类回归。那你的测试集里面呢，哎，结果下降了，结果呢变成90%或者89%，这种相差是不是特别大？哎，然后呢你误差呢变成了10几，那这个时候呢你就要考虑到是不是因为我的特征数据啊，这些特征是不是太复杂了吧？所以这地方我们称之为过拟合。所以欠拟合、过拟合怎么去判断？首先从定义上你一定要理解，然后从实际情况你去开发的时候怎么去做，是不是要根据你的结果来看吧？对不对？好，那么这个交叉验证不用讲了吧？哎，它是每次试的时候它的这个结果是怎么样的？所以主要是看训练集的表现怎么样，对吧？如果没有交叉验证，你不能看到训练集表现。好，那么对于这种过拟合怎么办呢？其实有很多解决方法。第一个，特征选择，很简单，对吧？把一些这个特征，当然这有手动的去选择，也有这些这个数学相关方法去选择。那这里面呢，消除关联大的，其实呢意思就是把这些这个关系啊，就是说平方的关系啊，或者说这个三次方关系啊，这些特征先就不考虑了，能理解吧？就是你先得考虑，但是这种你看到这些数据，你知道是三次方关系吗？所以特征选择是很难做的，能理解吧？你根本就看不出来这个数据，对吧？跟一个系数是一种，哎，三次方关系跟我们的目标值是三次方的四次方关系平方的关系吧？你是看不出来，所以很难做。第二个交叉验证啊，当然交叉验证没有这个效果啊，它是没有这样的一个解决过拟合效果，只是说检验出来是不是你过拟合吧？啊，它没有这样的效果。好，接着我们讲的一个重点就是什么？正则化。那么前面我们讲到了这个什么特征选择有哪几种方式？有过滤式，还有什么包裹式？哎，这两种，这个还有这个嵌入式，这三种方式吧。我们重点是过滤式和嵌入式吧。那其中嵌入式我们提到有两个东西是什么？正则化和决策树。那么这个决策树和正则化都是相当于有个特征选择的过程，能理解什么意思吧？决策树是不是相当于有个特征选择过程？哎，选择一个重要的特征，你是不是就知道哪个特征重要一点了？那正则化它也有特征选择的过程。注意啦，这个地方我们讲到这个特征选择的概念的时候，讲到这个东西啊，一定要理解。
特征选择有过滤式，对吧？过滤式有哪一个？第一方差特征吧。第一啊，方差特征。然后我们的这个嵌入式，重点呢是嵌入式有什么正则化？哎，接下来我们就要讲到这种了，对吧？还有决策树，当然还有神经网络，都是有一种特征选择的方式。所以特征选择啊，并不是一概的讨论，就是说特征选择必须的某某方法，对吧？它是有很多方法，都是有一种特征选择的概念或者特征选择的作用在里面，对吧？选择一些部分特征。那接着我们决策树已经讲完了，那我们接着来讲正则化是怎么去选择特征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过拟合这正则化怎么解决。那如果说让你看到这样的一个结果，对吧？看到这个东西怎么去解决呀？前提是你不能删除这些特征，对吧？你是不能删除这些特征的，对吧？因为你不知道删除哪些特征嘛，对吧？这是前提。那你怎么做？解决这种过拟合的情况？那么这个正则化，它去解决的，它其实并不是说这个去真正的删除特征，而是什么？它从另外一个角度出发。既然我影响，对吧？影响我这个模型复杂的原因是什么？是不是这些东西啊？这是不是影响的呀？对吧？虽然我不知道你到底是哪个特征，但我可以去不断的去试。怎么试呢？你这个东西啊，比如说这个函数画出来曲线是不是这样复杂吧？可以画出来吧？画出来是这样复杂。这个呢，画出来是这种，哎，一个勾的形式。然后这个呢，是最简单一种直线。那既然你复杂的地方是不是这些东西，我是不是可以干嘛呀？我可以不断调整这个曲线。比如说我这样去调整，我把曲线呢进行调整，哎，比如说调整越来越直一点，哎，比如说这样去调整，把每一个弯曲的地方拉直一点啊。当然这是我们直观的去理解，哎，调整是不是拉直一点就行了吧？哎，现在是不是这样的一个趋势，从这里到这里这样的一个趋势是不是接近于这个了吧？那我们到底怎么去做呢？其实出发点就在这个地方。他在去做的时候，我可以不断的去尝试把这些 C 的3 C 的4给它减少，或者说减少到趋近于零。那我们来看效果是什么？减少权重，或者说把这种高次项呢减少趋近于什么？趋近于零。好吧，那如果说我把这个权重就减少到零了，什么现象？是不是后面就是零了吗？还有没有这样一个影响因素？没有了吧？那就是这前面是不是把你的模型变简单了吧？那如果说我把这个，对吧，权重呢减得非常大，增加得非常大，那是不是这个影响就变大了？所以正则化出发的角度就是这样，它去干嘛？它在更新权重的过程当中，去不断的尝试的把某一个特征前面的这些值去尝试，看一下这个效果哪一个好。哎，最后发现有一些特征前面调到趋近于零的时候效果好，那是不是他就找到这样的一个东西啊？那这个东西不用你管，对吧？他怎么知道是这个东西呢？他也是不断的去尝试去调整吧。哎，这是他自动的去调整这些参数，所以这就是正则化的一个解决问题的角度。怎么解决？就是这种方式。既然你模型复杂度的原因是不是你跟某个特征相乘的时候，这个特征有可能是一个复杂的特征吧？那我就可以干嘛？把你前面的权重减少。既然我不知道你某个特征是什么影响，但我可以减少权重嘛？因为权重是不是我去求出来的？那我就可以尽量减少高次项这些特征因关系。当然，这一东西它怎么知道这个特征是高次项？那是通过不断的去尝试来的，能理解吧？它尝试不断的尝试得出结果，看一下效果啊。那这个地方就是正则化啊，正则化。那正则化的定义我们知道了，它干嘛的？可以使得一些权重的 W 值的每个元素都很小，都接近于零。那么这种方式我们称之为什么呢？ L2 正则化。那这个地方我们讲了一种啊，解决过拟合的原因，我们现在又接触了一种过正则化。正则化也是解决过拟合的，它是怎么解决的？是不是通过把这里面的权重给缩小吧，缩小到趋近于零。注意了，趋近零不是等于零吧？不是等于零，趋近于零。那么越小的参数就说明越模型越简单，越简单的模型就说明越不容易产生过拟合现象。那这个地方我们说线性回归是没有正则化的，所以它为了去拟合数据，是不是训练集越准确越好？
它是不是预建立的模型是不是这个西塔越大越好，是不是把所有的点都能概括进去，是不是越大越好，所以线性回归是吗？这种简单的我们就把这种啊新建一个线性回归，指的是这个 API 啊，指的是这个 API， 其他的也称之为线性回归是吧？线性回归我们会这种 API Linear Regression REGRESSL 这种方式呢，它容易出现过拟合情况，容易出现过拟合，就是因为什么，在训练过程当中它的这个权重越来越大，你的这个什么，为了把所有的训练数据拟合进去吧，对吧，哎，为了把训练集数据啊表现更好，对吧，因为你训练的时候是不是它要训练数据更好啊，那这个过拟合它没办法去解决，那我们这可以通过什么正则化，对吧，容易出现过拟合啊，过拟合，那我们就可以通过一种叫 LO 正则化的方式去解决这种过拟合的现象，那我们就可以 L 正的话，那我们要讲的一种算法叫什么呢？ Ridge， IDGE， Ridge 我们称之为这个 Ridge 啊，其实就有一个山岭的意思啊，就叫岭回归。那这个地方的岭回归，它呢就是带有正则化的线性回归，带有正则化的，其实它也是一种线性回归吧？啊，所以我们的定义呢是非常广的。线性回归它是只有一种带有正则化的线性回归，那这种有没有带正的话？没有。所以一旦你的数据的特征啊，指的是你特征啊，不是指的你的样本，而是一个特征关系，你一个特征两个特征有这种频繁关系，是不是就是数据复杂了，是不是、啊、对吧，你只要两个特征画出来不是这种简单的关系，是不是就是数据复杂了，对吧，你如果说一个特征画出来是这种直线关系，那你线性回归就可以去做，但是你不知道数据到底复不复杂了、啊、所以这个地方啊，我们带有正则化呢就能够解决过拟合。注意啊，这就是回归里面解决过拟合的这种啊，回归是吧，回归解决过拟合的方式，基本上回归解决过拟合都是通过这种方式过的。那我们的决策树里面过拟合的用什么方式解决，是不是有两种啊，一种你把这个 API 里面这个最小的这个叶子节点的数量是不是增大一些，还有一种什么随机森林嘛，这也可以解决过拟合啊、所以这个地方呢，我们回归和分类解决过拟合的方式是不一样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要去讲一下这个岭回归，对吧，它的这个 API 里面呢其实就有这样的一个正则化，还是在 Linear Model 里面有一个叫 Ridge 的这样的一个函数啊。这个 Ridge 函数呢里面我们先来看一下参数，里面有个参数就叫正则化力度 Alpha， 那么我们称之为什么具有 L2 正则化的线性最小化乘法，是不是它也是一种线性回归，只是它具有这样的一个正则化的这样的功能嘛？正则化是干嘛的，这个 L2 正则化是把所有的这些高次项的系数趋近于零嘛？系数就权重给它趋近于零，这个过程你是不用管的，对吧，它自动的去不断的去尝试不断调整。那我们把这个 Alpha 呢称之为正则化力度，当然还有一种这种称法呢，就是很多的这个专业称法，这个是这个符号读 lambda， 对吧 ？lambda 这个符号就是正则化原来的一个本身正则化力度的一个表示。后来呢，这些 API 里面它没有用这个 lambda， 因为这个 lambda 不太好写，对吧？所以它用一个 alpha 去替代了这个 lambda 啊。当然你要知道，见到这个 lambda， 你要注意啊，是回归里面见到这个 lambda， 你应该知道是什么正则化力正则化的一个数吧。注意了，这里给的一个数字是什么，给这个文字描述是正则化力度，那也是说这个参数是不是也是一个超参数啊，哎，也就是说这个岭回归里面也有这样的一个超参数叫 Ridge。 这个地方在之前有同学面试的时候就会被问到，怎么问的呢，他就问你的这个你用回归预测，对吧，你用回归预测呢，你这个回归里面怎么去调优，或者说你怎么去解决这些过拟合清理，其实就问你怎么解决过拟合清理和问题。虽然说啊问你调优，你不要说我怎么调了，对吧，你就要说出来这里面你用什么东西去限制它，是不是就用正则化，你只要把这个东西答出来，然后答出这个正则化的大小对于你权重的影响说出来，其实他就是想问你这个点，能理解吧。那接下来我们就去重点去关注这个正则化的力度对我们的权重到底有什么影响呢，我们来看一下，哎，那观察一下正则化的程度的变化对结果影响，
这里是官网的一张图啊，这个图呢画的比较好，就直接拿来用的啊。看一下，这个是也是一个坐标对吧？横坐标是我们的阿尔法，纵坐标是什么？我们的这些每一个的权重嘛。你看一下，正则化从右到左看一下啊，10的负二次方，10的负十次方，哪一个大，哪一个小？有看不出来的举手，能看出来吧？十的负二次方就是1/100啊，这里是多少？这就很大了的。比如说这里啊，就是1/1000，哪一个大呀？肯定是这个大吧？一除以一个更小的数是不是更大？所以这个地方是大的，这边是小的。那我们看一下效果是什么呢？从右往左，是不是正则化的力度越来越大吧？那看一下它的效果是什么？这些权重本来会有一些值的吧？你会看到这些权重慢慢的趋向于零，注意啊，这里没有等于零的情况啊。L2 正则化是不会使它等于零的，这是它的一个特点。那也就是说，它的这些权重趋近于零。那也就是说，正则化力度越来越大，你的模型的简越来越简单嘛。但是不能说这个模型简单到的一定程度，它也不好嘛。如果太简单了，是不是你模型太简单的话，那也就是说你预测结果也会进发生过拟合型的了。所以正则化力度也是一个需要调仓的过程。能理解吧？能理解吧？好，那这个地方，所以你要理解了，正则化的力度对我们的权重有什么影响？就是这样的一个影响，力度越来越大，你的权重是不是越来越趋近零？这就是你的结论，能理解吧？所以他问你调优怎么调的，其实就是你选出哪一些值，哪些值对你结果有什么影响，把它说出来就行了，能理解吧？好，那你要知道正则化就是解决不拟合的。好，那我们先上午讲到这里。